感谢上帝恩典甲怜悯，特别拄啊通过圣歌队所带予咱的第一首诗歌，搁一摆将以弗所书第4章第2节、第3节所甲咱讲圣神所赏赐的合一来提醒咱。我知影今仔日徛在即个所在，含过去3年中间受邀请踮伫主日礼拜中间讲道，确实无同。因为今仔日开始，毋是亲像以前共款啦。以前是外聘的讲员，请考成都来遮讲道。今仔日毋是啊，迄款心情吼，我早起甲圣歌队讲，敢若有亲像有一点仔要进入婚姻生活共款，要结婚啦。一方面吼真期待，但是咱拢知影，另外一方面吼，两个人要困同一个床吼，要架同一领棉被吼。迄是真大的挑战。咱捌听过，拄结婚，捌碰过一对情的人，拄结婚，因吼迄天新娘的妈妈甲因带到伫另外带客房，结果半暝的时阵，忽然间听因查某囝哀一声，紧走过来讲是安怎？无啦，妈妈，我是半暝醒起来，忽然间发现讲边仔那加一个吼，惊一个，袂记咧讲结婚本来就客边加一个。有影，即敢若亲像咱要做阵三甲同工，要做阵三甲同工。上帝伫咱头前所备办的路，实在是爱拜托兄弟姊妹中集同款，阮的家庭伫即中间，咱要安怎三甲叫做磨合吼，三甲来敲揣上帝伫咱中间的心意。即款的斗阵有一个真趣味，咱即摆的灌墙拢是用。放在烤箱内面烘，对无吼？较无用钱的啊。但是咱知影30年前、40年前，迄个时阵，咱若请人客，迄个时阵无即个烤箱，无即款的烘的遐方便，咱灌墙拢是用钱的。钱灌墙的时阵，咱遮的资深的姊妹就知影，冷油的时阵灌墙就安怎？灌墙就爱放落去，你差不多总中火吼，哪饼。等甲油若热的时阵，灌墙就内面就熟啊，外口也真水。有的新妇、有的查某囝吼，第一摆毋知影讲今仔日要煎灌墙吼，油就先好热，敢若亲像炒菜共款，油就热。等甲即个油热有烧啊吼，灌墙就甲放落去，迄个时阵变安怎？外口臭焦，结果内面无熟。阮爸爸甲我讲查某囝吼。查某囝甲妈妈的关系，就敢若好亲像冷油煎灌墙，同时间放斗阵，油放在顶，灌墙嘛落去，火开，同时间开始。但是新妇甲大家吼，也是大官嘛共款吼，无共。即个油吼已经形成一个程度啊啦，温度已经有啊，即个家庭的文化嘛产生啊。即个家庭的习惯，大家讲话就是安尼，大家三甲招去食饭，都是即款的情形啊。你即马吼，一个新妇入来吼，敢若亲像迄个灌墙，人即个鼎的油已经到一个温度啊，你甲放入去吼，即个灌墙安怎？死啊！外口臭焦，内面无熟，除非即个新妇是你看大汉的，共教会隔壁的囡仔，定咧恁兜出入，迄个就敢若家己的囡仔共款，若无。毋是绝对安尼，毋过有影。即个煎灌墙的故事要甲咱讲，人甲人三甲斗阵关系建立，实在有一寡功课，特别是迄中间要安怎会当做阵吼，按头开始。这就是我即摆的心情吼。我足惊的吼，毋免偌久，我外口就臭焦，内面佫也无熟。大家好，有真大期待，所以拜托咱放在祈祷的中间，尤其是拄咱的圣经以弗所书第4章，伫讲到上帝心意，伫讲到上帝心意。以弗所书第4章，咱知影这个是真特别的一段，尤其是以弗所这个教会，以弗所这个教会是伫个亚洲，咱今仔讲的土耳其。伊是迄个时阵新政府的所在，
咱今仔讲叫做省政府啦，吼、省会。所以咱若看到拄啊所读的圣经，即、个我就跳过去啊吼，因为今仔日咱时间较济，即、个拄好3段吼，拄好伫讲到以弗所书第4章第1节到第6节，第2个圣经咱拄啊读过。所以以弗所即个所在，当批信要写互伊的时阵，面对一个真大的挑战，伊内面毋若敢若是省政府的首都啦，吼，毋若敢若省政府的首都。咱知影即款省政府的首都吼，伊带来的有2方面，一方面就是咱拄啊咱即个所在所看，伊内面有一个女神的敬拜。咱踮咧许多行端，咱拢看会到，迄个影响真大。另外一方面，咱较少看到，就是伊内面有一个图书馆真有名。咱知影伫咧2000年前会当有图书馆吼，安尼迄个城市都毋是干那一般的城市那尔，这是咱即马考古学所看到。你踮咧网络看会到伊的图书馆，你看伫咧2000年前有即款的一个建筑，这是因理性知识，特别是亚洲。土耳其过去了，亚细亚国过去，就是进入欧洲啊，咱咧讲的马其顿迄边去。所以这是伫咧亚洲真要紧的一个点。图书馆以外，咱知影就是伊的神庙，即马敢若会当看到几支条啊，就是拄仔咧讲到迄个女神的装扮。另外一方面，就是讲一方面伊有真正知识的追求，另外一方面伊有迄个心灵正神明的敬拜。即个甲希腊无共哦。咱看到伊特别是咧拜女神，吼，特别咧拜女神。拄仔咱所咧讲迄个雅典米女神，即、个是咱伫咧历史顶头吼，女神叫做戴安娜，即、个是真有名。那安尼，即张批信要写互以弗所教会，伊要强调啥？尤其是伫即款的宗教气氛中间，即款的理性知识的中间，所以以弗所书其实的中心点伫咧第1章第10节。第1章第10节，和合本的圣经写咧讲，日期满足的时候，使天上地上所有一切的都在基督里面同归于一，所有的一切拢伫基督内面，成做一个。哈，伫这日期圆满的时，设法互万民，无论伫咧天里、地里，还是拢要伫咧基督内面来合一。这就是以弗所书。咱今仔所看的圣经，一同基本的一个中心点。上帝所定定的时间，伊讲的第1个条件，第2个就是要互拢归入基督。另外，迄个方法，拄啊以弗所书第1章是咧讲到即张批信的中心点，就是虽然有足侪无共，但是拢要归入基督。那安尼方法的，伊的方法就是咱看到规个上帝的救恩。通过耶稣基督家己本身，将双方将无共款，将人甲人中间迄个墙甲拆掉。即款的假释是咱对主日学一直听到大汉。这就是为什么咱咧讲迄十字架的救恩，就是伫遮。这嘛是以弗所书所要甲咱讲。好，安尼咱倒转来今仔所读的圣经，第4节到第6节是要甲咱讲到迄个节是啥物意思啦？一个主，一个神，一个洗礼，一个上帝，一个圣神。伊拢用节，一主一信一死一上帝，一直咧强调迄个合一，是对伫即个上帝独一的上帝。会记得咱顶礼拜所咧讲无？最大的诫命、最大的诫命是啥物？听上帝，听人，但是伫即个前一句叫做啥？透早起来，犹太人拢会讲。耶和华，伊毋敢讲耶和华，因讲阿多乃，是我独一的主，吼，是咱唯一独一的主。咱的旧报中间有写落顶礼拜，因透早起来就宣告，嘛提醒家己，宣告互四周围的人知，我就是耶稣基督学生，耶稣基督是我唯一的主。啊嘛提醒家己，我今仔日所行所做，是毋是拢会当下伫耶稣基督的心意？对犹太人来讲，就是讲透早起来，阿多乃是阮唯一的主，独一的主。其他人听起来有排他性，但是如果若真正一个都稳当有排他性嘛，咱踮咧教会大汉的兄弟姊妹拢真有疼心。但是你踮咧兄弟姊妹，我一直拢讲即个咧，
你踮兄弟姊妹中间，你若交陪着吼，交陪着一个姊妹吼，你排他性就出来了。其他是客友、团契的亲友，干那这个是唯一的，是安怎？我牵手，甲伊去看电影，甲伊去食饭，对不？甲伊去约会，就干那这个排他性，我能走出来。因为你生命中间若有迄个同要紧的唯一走出来的时阵，这是咱顶礼拜一摆咧讲到迄个最大的改变。所以，而且第40甲第60咧，各一摆提醒来，迄个唯一到底是咧讲啥？来，若安尼倒转来，咱今仔日中心经文。若要圣神所赐的合一，第一项伫即个所在咧讲，凡事谦卑、温柔、忍耐，也就是讲无一个人会感觉讲，干那是我是对的啦。偏偏即项违背人性，违背人性，因为人性毋是安尼，人性是我的角度看的才对。会记得奥巴马甲伊的太太去餐厅食饭迄个故事无？会记得吗？奥巴马有一摆带因太太去一间餐厅，就是故乡的餐厅食饭。啊，结果伊就甲因太太讲：“你看迄个柜台头家娘，迄是一个白人。高中的时阵吼，这是我的女朋友啦。后尾也无爱甲我斗阵，为什么？我都学人，毋知啦，毋知是毋是这个原因，毋知。毋过就是因为因为安尼，所以伊就无爱甲我斗阵。伊若甲我斗阵吼，今仔日伊就是总统夫人啊。奥巴马哇，真热咯。”啊，毋过吼，咱看伊的太太安怎会，这就是对家己的角度，想讲家己拍拼来，今仔家己做总统啊，伫我边仔就是总统夫人。结果伊的太太回答啥，咱会记的吼，讲无毋是安尼。你若甲伊结婚吼，你结果是餐厅的头家啦，阮翁才是总统。咱可能笑了都袂记啊，加2个月，我要阁讲一摆这个故事。这2个月前讲的，但是啊，人的本性，咱拢对家己的角度、对家己的经验，看讲安尼是对的，安尼是好的，安尼是正确的。但是有的学者讲是保罗写，有的讲毋是无要紧。以弗所书第4章第20，甲咱讲到迄个合一，圣神所想出的合一，迄个第一项功课，就是咱会对家己的为定心来看，学习迄个谦卑的态度，迄个温柔的态度，迄个忍耐。温柔是安怎？温柔无一定讲袂大声，你若需要时阵，你嘛是会大声，但是迄个温柔是一款极大的力量啊！有一天，当咱来讲到哥林多前书13章，什么是疼的时阵？一项一项，咱要讲，迄个中间温柔啊，温柔的力量极其惊人啊！古早踮迄个切石头的时阵，3000年前、5000年前，金字塔遐大地石头，安怎去切？是用水慢慢去甲钻去甲滴啊，用水哦，啊，然后功夫其他的功夫才配合落去。通温柔的、通软的是水。你看金字塔会当遐尼悬，一地遐尼大地石头，伊是安怎切出来？是用水斗3工。若无水迄款的温柔，石头切袂开。谦卑、忍耐，才会功课。这是以弗所书第4章甲咱讲的地。无徛伫家己的立场讲，这是对，这是正确，这是好，毋是安尼啊。所以若安尼的时阵，就走出来互相啊啦，徛伫对方的立场。徛伫对方的立场，伊则讲互相，伊讲彼此，互相甲彼此就是有来有去嘛，对吧？有来有去才叫互相。啊，有来有去，用什么有来有去？毋是大细声有来有去，是用听，用和平，用宽容。咱第一另外一个圣经讲用宽容，啊，迄个宽容就是会晓体贴，会晓徛伫对方的立场，啊，迄就真正完全无共款。这个功课真大，昨下晡我参加一个告别礼拜，顶礼拜有甲大家分享过为什么我甲牧师娘昨去参加这个告别礼拜。啊，昨个雨过遐尼大，阮去伫个石牌教会，拄好插播，石牌教会是咱树林教会开设的啊。1971年10月初10，敢若亲像咱的大囝遐，树林教会第一个，石牌教会1971年。所以咱的大囝，毋是啦，上帝伫个树林教会所生出来这个大囝已经42岁啊，
42年吼，就拜到啊，昨伫遐超过200个人，迄坐满满吼，迄20坐满满，啊，就是顶礼拜咧讲到迄位兄弟，33岁迄个兄弟吼，迄个助理教授、副教授的个别礼拜，伊伫成功大学的同学拢来啊，教授嘛来，伫台大城乡所的同学嘛拢来啊，按美国有朋友过来，不是日本有朋友过来。即个个别礼拜按单雷落雨开始，一直到个别礼拜煞，还佫咧落雨，因为昨2点外开始落，一直落到要5点。同要紧，我是要讲即对爸母，64岁爸爸甲62岁妈妈，结果因的囡仔33岁过身吼，啊，昨个别礼拜，啊，伫分享的中间，因私下伫甲我甲牧师娘咧讲，阮体会一项事。为什么阮囝细咧毋敢甲阮讲？因即马体会到，即个64岁单身是新竹的大家族，即个62岁的陈太太吼，黄小姐、黄姊妹是伫天母遮的家族，因的家族内面拢无一个基督徒，拢是拜拜。所以陈先生甲陈太太，我有甲咱分享，顶礼拜佫走来，咱拜堂安尼看一下，伊来教会吼。转去，毋敢甲家族的人讲，毋敢甲伊的兄弟，拢60外岁人啊。伊讲我毋敢甲我的家族的人讲，我即马才体会，阮囝为虾米细咧毋敢甲我讲。你听有伊即马咧分享即项有无吼？伊讲我即马才体会，我60外岁啊，家己当家做主啊呢。啊，我不过是来树林教会看者，咱若顶礼拜六有人看我甲因坐伫遮吼，啊你来看者，我转去了后。人问讲：“啊，你今仔去倒？毋敢甲人讲，我去树林教会安尼看，毋是去做礼拜哦。不过是拜六来看一个拜堂，啊，甲牧师讲一寡话。亲爱兄弟姊妹啊，咱今仔日帮着95%伫台湾徛起的百姓同胞，咱讲要传福音互因，咱敢有体会到因即款的心境？徛伫因的立场，咱甲伊有来有去，是用甚物有来有去？因知影咱是拜耶稣的人。”因知影耶稣庙的人拢好人，吼，踮咧耶稣庙内面人拢好人，吼，真有疼心。啊，但是咱安怎看遮个？我听伊讲即句话，我忽然间发现，这是一个真会晓反省的爸母，哈，60外岁啊！伊讲，阮即马才体会，阮的囝为虾米细咧毋敢甲我讲，所以咧分享，因为伊的囡仔是伫2006到2012年踮伫咧京都的时阵。踮咧京都大学读册摕博士的时阵，2009年踮咧京都宇治有一个教会吼，日本人的教会，啊牧师是台湾人，60几台湾人，所以伫遐说咧。所以即个爸母，因就咧讲，当遮个代志一个段落了，因要去京都，要去找迄间教会，要去找迄个牧师，要知影因的囝伫迄5年的中间，毋但敢若读册，特别是迄个死命的经历。安怎去拄到耶稣的？为什么会去说咧？因讲，阮想要来行阮囝所行这段生命信仰的历程。哇！我真佩服这对爸母，我真佩服60外岁囡仔死时，咱会当体会吼，这是因家族第一个博士，第一个做教授的，昨个成功大学遐的同学。台城乡所的同学，因起来分享就嘛讲，这是阮第一个做教授的同学。同学中间第一个做教授的，结果33岁过身，咱爱知影爸母偌艰苦，规个家族的5万拢囥伫遮，但是因今仔日碰到这代志。不过这2天听落，因爸母安尼咧讲，阮要来问看卖，要来找看为什么这个囡仔会衰咧？用疼心，我发现因真正是用疼心，用宽容。啊，若无吼，若用怨愤，用毋甘愿，甲天公伯啊抗议吼，哇，代志袂煞。对伫即对爸母，永远是一个束缚。实在是感谢圣神做工伫因中间。若无圣神做工，互因得到即款开阔，咱想看觅，阮当时当然继续是伫目屎中间吼，昨个个别礼拜嘛共款，有影是真毋甘入目屎中间。但是，如果若无圣神帮助因一个新的眼光，看到讲，阮囝为什么衰咧？为什么成做一个耶稣的学生？亲爱兄弟姊妹啊，是对传统的民间宗教的立场，
想要来徛伫咧另外一个立场，就是讲阮囝为虾米衰咧？迄有十足的疼，十足的宽容，也就是讲已经无个咧怪后生讲，哪会衰咧无甲我讲，哪会做即项代志无我知，哪会安怎？已经毋是安尼啊！吼，已经毋是，伊知影我要徛另外一个场，按伊的性命功课来看到底伫阮囝性命中间发生什么代志。咱为了即个家庭，为了即个爸母祈祷，恳求圣神继续做工，互因有一日真正去行因囝迄个信仰的历程的时阵，互因嘛会当拄着耶稣基督，好无？所以第三项，圣神所赏赐的合一，伫即个所在第30节吼，今仔咱读圣经第30讲，都爱努力保持圣神所赏赐的合一。以西结书在1章19节，迄个所在讲啊真趣味哦。伊讲要互人一个有肉的心嘛，咱的心中本来就是肉，哪有可能讲石头做？我咱知影伊即个所在所咧讲的一个意义啦，吼。人一个真定空空的心意思，你若看现代中文译本吼，意思是讲咱原底的心啊，就是前啊迄两项，拢要徛家己的立场，拢敢若想讲家己对，这叫做石头的心。但是若会晓徛伫对方的心情，徛伫别人的立场的时阵，迄叫做是肉的心，迄叫做肉的心。所以要将石头的心除掉，互因一个肉的心，安尼才有可能合一的心来形成啊。咱常常伫咧无共的教会、无共教派三角斗阵的时阵合作时，咱讲一项教会有真侪无共款，我们是非常不一样，但是我们可以在一起。咱是足侪无共的，但是咱会当三角斗阵，咱会当做阵斗阵，啊，这就叫做合一。毋是讲爱变做拢共款才叫做合一，毋是，是有无共的角度、无共的立场、无共的看法，但是拄啊头前迄两个功课，谦卑、温柔。忍耐，然后欢喜，有来有去，徛伫对方的立场，徛伫牵手的立场，徛伫后生的立场，徛伫爸爸妈妈的立场，连家庭内面嘛同款。啊，若无你看你囡仔转来吼，啊，一日去房间门就关起来，啊，过来创啥？啊，毋出来。要安怎徛伫囡仔的立场？想讲伊为虾米囡仔一转来就关喺房间内面？这有头前迄两个功课，才会走出来第三个，真正一个合一的团体走出来。一个合一下伫上帝心意的团体再走出来，这是咱今仔日特别伫今仔日这个要紧的日子吼。这是教会的日子，毋是苦行道啦吼。下晡的周日，咱拄仔所读的使徒圣经会记得到上尾咧讲到圣神的时阵，有讲我信圣神，啊，过来是讲教会，我信圣共同的教会，后壁迄句叫做。圣道的相通，什么叫圣道的相通？嘿，就是咧讲到合一的。有这款圣道的相通，合一走出来。今仔日下晡是咱教会一个时间点，毋是某米人的就任，所以，互咱兄弟姊妹会较辛苦。中集安尼为着这项代志，实在是已经有几落礼拜、几个月啊。下晡3点半。本来伫个3月哦，足早以前小会吼，伫开会2月时阵，中集会小会咧讨论，就咧讲7月初7即个日子，是毋是要借树林国中的体育馆啦，还是借倒位安尼吼？问我意见安怎？我吼讲，吼我即阵我即马想实在，互大家足着无啊？我迄阵啊，即马若想起来，啊，咱就借体育馆，啊，就足简单的，逐项物件拢嘛有，煞无？啊，干那甲字条啊挂啊，就会当踮遐。不管偌侪人啊，啊，毋过吼，我迄阵啊，敢若讲一项，啊，结果吼，哇，真感谢咱的小会。我讲哦，我感觉这毋是苦行道的就任，这是树林教会的一项要紧的事。所以圣道的相通，我个人感觉爱踮咧树林教会遮。啊，若会当克服遐个困难，啊，若万一困难无法度克服，当然咱就来借体育馆嘛。啊，若有法度克服，哇，无想到迄困难足大诶，吼，真大。安怎大呢？下晡吼，咱今仔坐遮兄弟姊妹，咱可能拢无法度坐遮，咱爱去坐伫活动中心，甚至爱去坐伫对面幼稚园的3楼。咱知影哦，
幼稚园的老师为着要三楼甲清空吼，我昨11:40离开遮的时阵，还佫有老师伫对面。这实在是对幼稚园园长咧都真是咧吼，我感觉哇，因安尼就是爱甲迄个所在清空，啊咱哦有偌济同工安怎呢？爱甲椅仔搬去3楼，吼，爱甲椅仔搬去3楼，啊伊互咱树林教会兄弟姊妹会当踮伫咧活动中心，还是亚罗萨林教室，还是讲踮咧幼稚园啊遮吼，我本来想讲，我实在是毋知讲那人按倒来吼，毋过听办公室的同工讲，那遐个来宾，也是讲教会一寡朋友牧长来吼，可能咱拜顿就坐满去啊吼。圣道的相通，咧讲的，就是正教会，毋是干那单独一个教会。所以伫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中间，即款的聚会、特会，就是讲有牧师就任，还是有牧师退休。为什么咱讲是中会的主持？真要紧，就是回应即个圣神所赐的合一中间的这项，叫做圣道的相通。无同的教会，兄弟姊妹，还是牧师，还是讲同工，通过即个特会，将合一献给上帝。这是咱咧讲教会伫即个所在尽力。伫个圣神所互咱即个合一的功课，我伫即个所在，知影下晡咱可能无坐伫遮，咱可能是坐伫活动中心，还是伫个教，啊，这是我放伫手册内面，我想要甲所谓就任词啦。我想讲，我需要先甲咱的兄弟姊妹讲，毋是要讲互外口人听，是要讲互咱树林教的兄弟姊妹。阮真正有一个感谢，迄个感谢就是互我。牧师娘甲阮全家会当做顶点的树林教会，这实在是真奇妙的引带，这实在是我意料外口、意料之外的一条路，所以我实在是唯一的感谢，所有的感谢拢献伫上帝面前，哈！所以感谢上帝，感谢树林教会兄弟姊妹，嘛感谢足侪为阮祈祷的兄弟。下晡什么人会来参加咱树林教会这个礼拜，我唔知。但是今仔日透早6:30，有一个按高雄建工教会的长老都已经到伫咱的门口。秋华这看到伊讲，啊你是什么人？伊讲我要来参加恁教会今仔日有一个就任的礼拜。下晡3:30，因为我知啊，啊即马6:30你来创啥？所以我就。走来陪伊，来拜托干长老说起来来，干长老，好，来多谢，来请坐。讲下晡3:30，你才去6:30，啊伊嘛知影，伊嘛一直讲是的，我知影这个时阵你上无闲啦，吼啊毋过，感谢所有为着咱教会，为着阮这个家庭祈祷的兄弟姊妹，咱即马毋知伊伫倒位，但是。有真侪人为着咱教会祈祷，为真侪人为着咱教会所要推动的事工祈祷，咱实在是感谢上帝。我个人有2项的分享，我感觉这是要甲兄弟姊妹分享。虽然讲下晡会变做讲甲正教会分享，这2点分享，第一点就是上尾一句话：牧会甲传福音是一体两面啊。伫过去这半年，我常常互人碰到一寡牧长碰到讲啊，柯牧师你要去牧会啊吼？对啦。我感谢上帝将牧会的积分、牧养羊群的积分交代给我真欢喜。因为伫牧养的过程中间，咱看到羊群的性命的改变的成长，这是极其欢喜的代志。但是咱拢知影，一体两面，一边是牧养，另外一边是宣扬福音嘛。主耶稣伫路加福音第4章迄个所在，伊引用以赛亚书所咧甲咱讲的。就是要互送乡人有福音，互青面的得到看见，互摆骹得到行。迄个送乡，毋是干来讲到外在肉体的送乡，嘛咧讲到心灵的送乡，敢毋是安尼啊？所以咱看到咱四周围有遮尔大的一个工场，所以牧会甲传福音是一体两面。咱今仔日有缘共款，当咱兄弟姊妹大家三甲斗阵，同时阵咱嘛要受差派，互咱四周围的人有机会来明白。所以这是第一点分享。第二点的分享，这是完全个人的。
深深体会30年前读新人的时阵，高金田牧师迄个时阵甲阮讲的一句话，伊讲一个追求真理的人，一个服侍者、服侍上帝的人，你常常爱抱着一款刻骨铭心的怀疑啊！我迄阵拄听到即句话时阵想无呢，我讲我若怀疑，我都无来读新人院啊，是毋是？我若怀疑，我哪都来读新人院？原来经过这30年，我才体会，愈来愈体会高金田牧师咧讲，如果若无迄款的一个冒险的态度甲精神的时阵，你都无可能倚靠上帝。那凡事拢伫你的计划中间，伫你的备办的中间，伫你的计算的中间，到尾就伫你的计较的中间，这咱捌分享过。所以第2点分享就是我这款的心情，互大家知影，用一款踉踉喘，无一定讲遐尔惊啦，吼，踉踉喘的心情，三到来到这个所在，我知影讲，这是上帝互我人生中间一个水极其伊要行奇妙的事，啊，一个冒险的旅程，服侍的旅程，这是2点分享。所以有3项祈祷，第一个就是咱树林教会众兄弟姊妹，内在的使命日日换新。互咱真正会当成做一个成熟的教会，有基督的款式伫咱内面，这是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咱搁一摆，咱过去有真好的基础，过去有真好的基础吼，所以这是咱极其要紧的一个祈祷。第2个祈祷就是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别的第3段，遐有咧讲到什么叫做教会。教会真要紧，扮演2个角色，一个是互人和睦，诚做一个和睦，诚做和解的使者；过来诚做5望的记号，做和解、做和睦的工作，然后咱阁会带互人活泼，有永远活5望的一个人生啊！这是教会存在，所以第2项的祈祷常常放伫咱的中间，5望咱树林教会。第3项。就是咱拄在说到120周年过，这120周年分2段，一段就前60年，一段是后啊60年。啊，咱知影后啊这60年是咱教会安尼蜕变几落改吼。啊，我讲到下半场，咱知影2001年有一本书叫做《下半场的人生》，迄个下半年的人生，哇，这个用语就大家拢去采用啊。下半场有个人就讲吼，你就爱开始安排旅游，下半段就开始享受你的人生，下半段安怎？但是咱知影，对伫咱的每一个基督徒，对咱教会来讲，当咱咧讲下半场的时阵，是更较专心伫咧想要满足上帝的心意。前半场为着家己的学历打拼，为着家己的经历打拼，为学历、为经历来打拼，想要培养自己的实力。但是当咱到一个年岁坎站的时阵，咱体会到啥？叫做人生下半场。咱愈来愈体会，当咱为着别人打拼，为着别人服侍的时阵，咱愈得到满足。前半场的时阵，是你愈提愈多的时阵，会得到满足。到人生行入去第2个阶段，咱叫做下半场的时阵，你会发现，为着别人活，家己愈得到满足，亲像耶稣基督的款式。耶稣基督为着咱世间人来到这个地面上，33年来呢，迄是下半场人生的一个意义。所以，望咱树林教会是有真正领受上帝丰富恩典的一个教会。望咱会当成做一个下半场的教会，伫咱未来，无论是议体要安怎改造，咱即马建筑委员会已经产生啊，咱的教会关要去，迄拢是为着要来服侍，毋是为着要满足咱家己，吼，是要满足上帝心意，成做一个下半场的教会啦。所以，这是咱下晡的礼拜听书的封面哈。这个封面实在是真感谢咱的同工吼，真用心设计。这个封面的倒屏，咱看到的吼，就知影有一个马街的像吼。虽然讲雾啊，就是挑工甲拢雾啊啦，
因为伊1872年来的嘛。啊，你若甲弄啊伤清楚，看起来怪怪吼。所以小康甲弄雾雾啊。啊，迄个山是啥物山？啊，迄只船吼，听讲迄只船上尾啊，迄个人是马街啦。迄是按迄相片摕落来吼。啊，遐有一间拜堂是啥物教会？嘿，即间礼拜堂拢认得出来吼。这就是咱树林教会礼拜堂，这是咱1893年到2013年，这是咱树林教会。当初马街牧师入来时讲 ，This is the land， 迄句话伫遐，这是上帝所予我的一个所在，要爱我来遮传福音。This is the land， 这句话是马街的日记中间所写，因为安尼。伊定居伫遮，伊服侍伫遮，死伫遮，埋葬伫遮，踮伫北台湾，踮北台湾。咱会同工真用心，用即个方面行来即个方面，吼。有一个家庭，今仔日共款讲即句话 ：This is the land。这是上帝所交托的。阮期待会当忠心伫上帝面前，但是人的有限甲软弱是真明显，所以需要咱为阮祈祷，每一个兄弟姊妹为阮祈祷，互阮会当定居伫个所在，献身伫即个所在，甲咱敬兄弟姊妹相甲拍拼，互上帝心意得到满足。树林教会所有时间，互上帝心意得到满足。有一天可能都会过去，有一天什么人会过去，但是咱期待就是后摆的人，是讲到树林教会伫这段服侍的中间，互最侪人的性命得到改变，互最侪人因为树林教会，因会当明白耶稣基督。This is the land。阮感谢上帝。带阮来遮，虽然阮毋是坐船入来，但是阮真正感谢主，阮来即个所在，逐工会当看到拜堂起来吼，踮咧4楼，迄个咱即个十字架甲4楼共阮悬，看出去就看到十字架。阮毋望阮定居伫遮，但是阮需要时间，迄个冷油吼，灌肠的油，冷油都爱互咱慢慢啊烧，慢慢啊烧吼，毋通一搭久啊，做烧的油吼落来，阮灌肠落去吼。差，恁由咱最近来吼，啊，毋望上帝帮助咱，互咱对伫最需要关心的人，关怀的时间，互因通过关怀经验到耶稣基督的医治，耶稣基督的疼，一支条，过来通过耶稣基督所吩咐咱的，就爱去互人来洗礼，所以咱来不断来宣扬耶稣基督的福音。第三支条啊，就是咱咧讲迄个培育造就。亲像顶礼拜讲，迄个文书已经律法遐尼熟啊，伊过来找耶稣，讲：你回答得真好，请问第一要紧的是什么？不断来敲吹真理到底是什么？遮就临时讲了，我下晡都毋免阁讲啊。我感觉要紧的，其实是甲咱树林教的兄弟姊妹分享阮的心情。就念伫上帝面前，阮期待、阮祈祷的是这个功课。咱兄弟姊妹甲我三甲同工，也是讲咱最近三甲同工，咱真要紧的一个帮助我，互阮所讲的甲所做的会当较符合，毋通互阮所讲的甲所做的离遐尼远。这是咱伫上帝面前需要的一个忠心，咱得到的感动。咱该宣扬出来，然后咱欢喜安尼来做。做一个牧师，上大的挑战，上需要的祈祷，都是伫这个所在。请大家做阵为咱的教会来祈祷，咱当心来祈祷。怜悯的主，听堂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因为圣神的心意是意爱阮成做一个合一的教会。因为上帝你本身就是一个合一的神。圣父、圣子、圣神，正做阮的主。
阮恳求你，互阮树林教会众兄弟姊妹，所有同工中职三甲斗阵的时，阮会当满足你合一的心意。主恳求你常常帮助阮，互阮会晓经验着，也学习着谦卑、温柔、忍耐功课，互阮常常会晓互相彼此关怀，徛伫对方的立场。搁较要紧，主啊！当阮每一摆仰望你的时阵，看到圣神你的心意，就是爱阮。虽然无同，但是阮会当三甲斗阵同工。阮虽然无同，但是阮会当三甲斗阵手牵手为主拍拼。恳求你的圣神继续引带保守你家己的教会。阮安尼感谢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